这是一部冷门小众但极其精彩的高分推理神剧，如果你没有看过，那么你就不能称之为一个合格的侦探迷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影片开始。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大侦探波洛的第1季第2集幽巷谋杀案。每年的11月5日，英国都会有一个分外热闹的夜晚，这天被人们称之为焰火之夜。大侦探波洛和他的2位好友出门参加篝火晚会，半路助理小黑突然说了这样一句话：这样的夜晚真的太适合谋杀了。说完，当天这个小镇就发生了一起谋杀案。转眼间到了第2天，波洛和贾普探长来到案发现场。经调查，死者名叫艾伦，左侧头部中枪，死亡时间是在昨晚的10点至11点之间，死亡地点在死者自己家的卧室中。从现场来看，死者像是自杀身亡，可有一点非常的奇怪，那就是杀死艾伦的枪上只有2个手指指纹，指纹残缺不全，像是被人强行印上去的。对此，贾普探长认为这是一起精心策划的谋杀，凶手杀死艾伦后对现场进行了伪装，因为没有做到位，所以才留下了这样不合常理的指纹。发现尸体的人是艾伦的室友兼闺蜜玛丽。玛丽声称，她今天一大早从外面回来，发现艾伦的卧室门紧锁着，感到非常奇怪，因为平时艾伦根本就不会反锁房门。后来玛丽还敲了很久的门，但是都没人回应，因此才报了警。昨晚6点，玛丽就回老家过节去了，直到今天早上才回来，有着完美的不在场证明。说完，贾普探长问了一些关于死者的基本情况，得知死者在印度生活了2年，有一段不完美的婚姻。1年前，死者搬到这个小镇，和当地的议员查尔斯热恋，现在2人已经订婚，马上就要步入婚姻的殿堂，所以玛丽认为艾伦他根本就不可能自杀。说完，贾普探长拿出一个袖扣，声称这是在案发现场找到的。探长询问玛丽有没有见过这个扣子，玛丽摇了摇头。接着波洛又问了玛丽一个奇怪的问题：死者是不是左撇子？玛丽再次否认，这让波洛瞬间陷入了沉思。与此同时，助理小黑找到了一位目击证人，此人是死者家楼下修车铺的小学徒。经过询问，小学徒提供了一个重要线索，他声称昨晚9点半的时候，有一个40多岁留着8字胡的秃头老男人来找过死者，并且这个秃头老男人还在死者的家中待了1个多小时才离开。离开前，那个老男人还在门口大声说了一句：你好好想想，然后再给我答复。说完，画面一转，波洛和贾普探长找到了死者的未婚夫查尔斯，将艾伦的死讯告诉了他。可令波洛感到意外的是，查尔斯不仅没有流露出任何难过的神情，反而只担心一件事，那就是未婚妻的死会不会影响到自己的政治前途。现在正值选举期间，如果未婚妻的死被外界知道，那么他的选举就要彻底玩完了。调查结束，临走前，波洛又问了查尔斯那个奇怪的问题：艾伦是不是左撇子？顿时查尔斯傻了眼，他和艾伦在一起这么长时间，竟然从未注意过艾伦的惯用手是哪一只。然而，波洛为什么要这样问呢？这是一部结局神反转的高分探案神剧，不看到最后1分钟，你绝对猜不到故事的真相。贾普探长询问波洛，在案发现场时，你曾像狗一样到处闻，然而你到底在闻些什么呢？波洛表示，他在死者的卧室发现了一个烟灰缸，并且这个烟灰缸里有9根烟屁股，其中6根是英国烟，另外3根呢是土耳其烟。这些烟屁股看起来很新鲜，应该就是昨晚抽的，可是卧室却闻不到任何烟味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之后警方又查到，死者在过去的这1年时间里，每个月都会从银行里取出500英镑。对此，贾普探长认为死者应该是遭到了某人的勒索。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，探长和波洛又来找到死者的闺蜜玛丽。经过询问得知，近期的确有一个名叫尤里的男人经常来找死者。听死者说，尤里是死者在印度时结交的好朋友，去年才来到这个小镇定居。正说着，突然贾普探长发现楼梯下方有一个储物柜，好像从来没有打开过。随后探长让玛丽打开柜子，此时细心的波洛发现玛丽的神情有些慌张，难道里面藏着什么秘密吗？可打开柜子一看，发现里面只有一套高尔夫球杆和一个手提箱，打开手提箱里面也只有一本书，根本就没有什么可疑物品。然而玛丽为什么那么紧张呢？转眼间2人又来找到查尔斯，询问他认不认识一个名叫尤里的男人。查尔斯表示算认识，因为和他见过几面。虽然他是艾伦的老朋友，但是像那种没有身份的人，我是不会和他有什么来往的。接着波洛询问查尔斯的不在场证明，只见查尔斯生气地说道，案发时他一个人待在办公室忙着选举的事情，没有人可以为他作证。查尔斯一心想着自己的政坛之路，现在正值选举之际，他最怕负面新闻跟他扯上一点关系，所以说查尔斯根本就不可能在这关键时刻犯下命案。说完，画面一转，警方在一家酒吧找到了尤里。经过询问，尤里承认了案发当晚他的确去过死者家，但是他否认勒索过死者。正说着，突然贾普探长发现尤里的其中1颗袖扣不见了，看来遗留在案发现场的那颗袖扣就是他的，而且尤里现在抽的烟就是土耳其烟，和案发现场烟灰缸里的那3根烟屁股完全吻合，看来凶手就是他没错了。紧接着贾普探长询问尤里，你去见死者时有没有进过死者的卧室？尤里苦笑着表示自己和死者只是单纯的朋友关系，
绝对没有肉体上的接触。当时自己只是跟他在客厅里聊了一会天，没多久就离开了。说完，贾普探长认为尤里是在说谎，因为尤里的证词和警方调查到的事实完全不符。烟灰缸被摆在卧室里，尤里的袖扣也是在卧室被发现的。然而尤里却声称他根本就没进过死者的卧室，这不就是在说谎吗？调查结束，贾普探长将尤里带回了警局。另一边，波洛认为此案并没有那么简单，于是再次拜访了玛丽。可在房东那里得知，玛丽去打高尔夫了，并没有在家。随后，波洛叫上助理小黑一同赶去了高尔夫球场。在那边，两人看到了鬼鬼祟祟的玛丽。玛丽究竟在干些什么呢？她和闺蜜的死又有什么联系吗？波洛和助理小黑在高尔夫球场看到了鬼鬼祟祟的玛丽。只见玛丽将高尔夫球杆折断并丢弃在每个角落，对此小黑感到非常的不解。玛丽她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波洛捡起一根根被折断的球杆，然后仔细思索了一番，瞬间他恍然大悟，想通了整个命案的真相。随后画面一转，波洛将众人召集到侦探事务所，然后开始了自己的推理。最开始的时候，波洛在案发现场发现了一个不符合常理的细节，那就是死者艾伦的卧室里有一个烟灰缸，里面装满了烟屁股。经检测，那些烟都是案发当晚才抽的，可是卧室却闻不到一点烟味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波洛表示，尤里并没有说谎，案发当晚他确实是和死者在客厅里聊天抽烟，而那个烟灰缸和袖扣呢，是后来的时候被某人故意放在卧室里面的，目的就是要将这一切嫁祸给尤里。然而这个人到底是谁呢？波洛继续说道，目前为止能轻易进入死者卧室的一共有2人，第一个是死者的未婚夫查尔斯，第二个呢是死者的室友兼闺蜜玛丽。经调查，案发前后查尔斯根本就没有去过死者的住所，那么现在就只剩下了一个人，玛丽。然而玛丽为什么要将这一切嫁祸给尤里呢？案发时玛丽在老家过节，有着完美的不在场证明，凶手并不是她，可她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波洛表示，其实这个案子根本就没有什么凶手，艾伦是死于自杀，是他自己开枪杀死的自己。玛丽将烟灰缸和袖扣放到卧室，目的就是要将艾伦的死嫁祸在尤里的身上。然而玛丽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波洛又是怎么知道艾伦是死于自杀的呢？原来在第一次勘察现场时，波洛就发现艾伦的左手拿着枪，右手戴着表。当时波洛以为艾伦是一个左撇子，可接着波洛又发现艾伦的书桌上钢笔和墨水放在了右手的位置，这不是左撇子该有的习惯了。瞬间这个点就引起了波洛的注意，所以波洛才会到处询问死者是不是一个左撇子。当时只有玛丽一个人回答了这个问题，死者不是左撇子。可后来波洛调查到了，玛丽故意折断并丢掉的那套高尔夫球杆是死者艾伦的，并且那些杆子全都是左手杆。瞬间波洛才明白，死者艾伦就是一个左撇子，这是一起自杀案。说完，玛丽也不再隐瞒，承认是自己做的这一切。原来案发的第2天清晨，玛丽从老家回来，发现艾伦已经在卧室自杀身亡，并且在艾伦的尸体旁还留有一封遗书，遗书上清清楚楚地写明了艾伦自杀的原因。艾伦在遗书中表示，他在印度的那段时间被一个已婚渣男欺骗了感情并怀上身孕，后来艾伦打掉孩子，移居到了英国。来到这里后，艾伦结交上了议员查尔斯并与其交往，原本2人马上就要结婚，可谁知清楚艾伦黑历史的老朋友尤里也从印度搬来了这里。后来尤里又得知艾伦和当地的议员在谈恋爱，于是开始上门勒索，就这样持续勒索了1年，艾伦的所有存款也没了。案发当天，尤里像往常一样上门要钱，艾伦不想被他这样一直勒索下去，但又不敢杀人灭口，他想将这一切告诉自己的未婚夫，可又怕丑闻泄露出去会影响到未婚夫的政治前途，于是他想了又想，最终选择了自杀。看完遗书后，玛丽决定要为艾伦复仇，她伪装现场，打算将艾伦的死嫁祸在那个人渣身上。首先她烧毁了遗书，然后将烟灰缸和那颗掉落在客厅的袖扣放到卧室，调换钢笔墨水的位置，最后故意擦掉枪上的指纹，才慌慌忙忙地报了警。这就是案件的全部真相。最终玛丽被带回警局审问，人渣尤里也被警方以敲诈勒索罪逮捕，关进了牢里。好了，影片到此结束，喜欢大侦探波洛的点个赞关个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